眼前一片雾茫茫，大雨狂炸，大货车一经过，瞬间激起超大水花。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宜兰9号一早强降雨不断，民众看着滂沱大雨，难免担心淹水噩梦又重演。一阵一阵太大了，怕像上一次这样淹水啊！淹得很厉害了。它有像那种一般台风的那种感觉吗？感觉有哦，那个雨势感觉有，而且还有风。瞬间雨量太大，2台车经过水花四溅，兰阳大桥涵洞一度水淹半颗轮胎高，民众只能惊险开过。间歇性雨势，东山壮围苏澳不少侧站9号累积到下午4点都破100毫米。暴雨狂炸宜兰，不少地方都有积水，宜兰转运站外也没逃过。但外面下大雨，公车内竟然也下起小雨。民众拍下画面，国光客运的天花板不断有小水珠掉落，滴答滴答，瞬间汇集成小水滩。民众不免自嘲，是不是买到水上乐园的票？它就是会突然就是滴水下来，然后就是因为还是第一次遇到这种状况。就觉得蛮好笑的啦。车子啊，经过一整个夏天的风吹日晒，老实讲，它脆化的程度应该也是会有的。引起说这种大雨，它里面就是下着小雨。原来是天花板逃生出口，经过夏天的曝晒，出现脆化现象，密封度不够，雨水才会渗入。后续也将全面检查每台车的防水胶条，幸好雨势已经趋缓，没有造成太严重的淹水灾情。3立新闻黄国瑞、苏一凡宜兰报道。